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下面介绍的是第一组动作，我们先演示一遍。好，准备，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下面是第二组动作，准备好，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大7、8、2、2、3，膝腿5、6、7、8。好，下面介绍的是第三组动作，准备5、6、7、8，大1、2，下蹲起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下面我们介绍第四组动作，准备好，5、6、7、8，大1、2、3、4、5，大6，大7、8、2、2、3、4，站立蹲下再起。好，下面我们介绍的是第五组动作，准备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呼吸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下面介绍的是第六组动作。好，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